苗接种以后的安全性，它没有一例严重的不良反应。从有效性来讲呢，就有一个有效性的一个重要指标，就是中和抗体的这个阳转率，另外一个是它的抗体的滴度水平。根据以往其他疫苗上经验，只要保持一个很高的阳转率，保持一个很高的这个滴度水平的话，那么疫苗非常很大的概率是可以成功的，这给了我们很大信心。所以这也是一个重要的一个阶段性成果。最后的这个保护率，对吧？我们要通过实际的这个临床研究，这一切都取决于将来临床3期的进展。那么对这一点呢，我们现在也满怀信心。